定住外场那个人跟白头发的那个老人，其实是常态啊。就晚上10点到12点，就是有机会可以看到或听到。路过的一些常住的邻居都是知道，常常在骂人。我真的看蛮多是打脸，然后脚有这样踢。员工也可以因为这次的伤害行为向雇主提起求偿，包含医疗费用以及精神慰抚金等，都是可以求偿的范围。